嗨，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飞哥，欢迎你来到大飞哥软件自习室。在这里，你可以学到最先进的软件操作技能，让你的学习办公变得 so easy。下面就跟随大飞哥的脚步，一起去学习吧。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飞哥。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一款非常炫酷的本地音乐播放器。例如，我现在电脑上给大家进行一个展示的这样一款播放器。那么，首先呢，我们需要对这个播放器呢添加音乐。例如，我这里呢添加这个菜单，在这里呢可以添加文件夹，也可以添加文件，也可以添加互联网的这个网址。流媒体的这个信息，我们将一个网址呢添加进去，都是可以直接在线听歌的。那么我们还可以在这里呢进行一个，比如说我们有多个音乐呢，我们去找到我们电脑上这个音乐文件夹。例如我们这里呢添加这个下载的文件夹呢，就可以将整个文件夹下的这个音乐呢进行一个导入。那么导入之后呢，我们可以选择第二个呢是选择我们不需要的这个音乐呢，对它进行一个删除。比如说这首歌我不想听了，那么我们选择这个减号，移除，选择文件。我们呢也可以选择这个物理删除，选择文件。选择这个物理删除文件呢，就是说在我们本地电脑上的这个文件呢，也都会进行相应的一个删除。那么我建议大家呢，还是直接删除文件。如果这个物理删除呢，自己去那个我们播放列表里面去进行一个删除。那么接下来呢，这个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三个板块呢，是杂项菜单。这里面呢包括显示当前的项目等等等。然后呢，我们还可以对它呢，我们选择的音乐呢，添加到我们这个播放列表。我们可以添加到这个本地列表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再往这里边呢，比如说我们新建一个，对吧？或者按钮，那么我们呢，重命名播放列表。这个播放列表，比如说我最赵雷歌曲，赵雷歌单。那么我建了一个赵雷歌单，那么这个呢，再建一个我们这个是我喜欢的音乐。那这样一来，我们比如说建我喜欢的音乐，那么再来到这个本地音乐呢，这里边有所有的音乐。那比如说这首歌曲我比较喜欢，直接把它拖拽到这个里面。下一次呢，我们就可以对它在这里面进行一个查找。那包括我们比如说这几个都是赵雷的歌，是不是？那我们把赵雷的歌呢拖到赵雷的歌里面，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那无法长大，对不对？那么我们把它拖带到这个里面呢，我们下一次呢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查找了。然后我们点击我们喜欢的歌呢，有这个大壮的这个歌曲，那么播放这个赵雷的歌曲呢，它就有一个这样一个分类，方便我们呢对我们的音乐的一个管理。我们呢除了这个，还可以在这里进行一个快速的搜索。比如说我们现在搜无法长大，比如说我们现在有特别多的一个歌曲，那么我们呢点击一下搜索，然后摁一下回车键。好，我们可以在这里面搜索呢，它就会把我们这个只显示我们这个赵雷的那个无法长大这一首歌曲。如果你要是成千上万首歌曲呢，可以就是这样的，我们呢就可以选择这首歌了。我们先暂停一下这边的按钮。这边呢是一个标题的一个排列顺序，比如我们可以标题进行排列。那我们把这个搜索的那个按钮呢给它关掉，那么所有的歌曲都可以进行一个显示了。排列文件夹顺序，包括这个都是可以进行顺序的一个排列，我们可以直接进行拖拽的这种排列就可以，然后不需要我们就是对这个在这里边。那么我们呢还可以添加这个收藏，比如说听到我们特别喜欢的歌曲呢，我们可以直接选择一首歌曲呢，比如说点击收藏。收藏呢我们可以添加，
添加到哪里呢？我们可以点击，也可以点击编辑，对吧？然后这样就是添加到我们这个收藏的列表。那么再可以看这里面呢有一些快捷键。好，这个呢就是一个列表，我们所有的这个音乐呢，对音乐的一个管理器。那么我们呢可以点击这个按钮呢，对它进行一个关闭。那么我们只显示我们现在这个电脑桌面的这个播放器。这个播放器呢有几大块，第一个呢是我们这一块，就是包括软件的退出以及我们这个软件的界面的一些设置。那这边呢就是播放、暂停或者是录制。这里呢是这个我们的一个音量显示啊，包括这个接口。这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左右声道的一个声音的大小，以及我们总音量的一个条件，还有我们就是刚才这个菜单的一些显示，还有一些专辑的一个详细信息，这首歌曲的详细信息。那么我们比如说从上面来讲呢，就是说第一个呢就是这里呢是一个时间显示按钮，我们呢可以让它呢比如说 register， 它呢就是可以播放的时候呢可以选择从头进行一个播放。我们从上到下呢给大家进行一一的讲解。那么我们此时呢去打开我们的这个音乐，去聆听一下。那么我们边聆听边给大家讲解。我们呢选择这个呢是我们的音乐播放键。比如说我们打开我们的音乐列表，这是随机播放。好，我们选择音乐列表，然后找到我喜欢的歌曲，这是我们发唱的。好，我们播放赵雷的这首歌曲。那比如说播放的5秒之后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让它从头开始播放，然后我们点击一下，它又来了一遍，对不对？这个呢是一个重新播放的一个按钮。那么这个呢是一个时间显示，就是我们时间显示的一种风格的切换。比如现在是000014，我们再看一下是00-14，就是这个时间码的一个显示方式，切换它的一个主题。那么再来看一下这个这个呢是我们的这个关闭按钮。我们点了这个之后呢，软件呢就进行了一个关闭。我们点那个软件就进行了一个关闭。那么好，那么我先给大家讲解这几个按钮。这几个就是我们最常用的一个按钮。第一个呢就是上一曲，这个是下一曲，我们上一曲，我们下一曲。因为呢这里选择的是随机播放，然后把这个给它勾给它去掉，然后呢我们再上一曲。我们可以看到呢它只会在这个列表里去选择音乐了，对不对？而不是说刚才那种混乱的这个选择音乐。好，我们再比如说选择这首歌曲，对不对？那么我们呢可以选择暂停，停止回放。那么摁了这个按钮之后呢，然后我们这个就停止回放了。然后我们点击这个继续这个播放。好，我们摁这个呢就是暂停，我们再摁这个呢就是可以恢复播放。比如说这个呢是捕捉广播。好，这就是暂停播放上一曲下一曲。好，这个呢就给大家讲解到这里。那么我再来看一下这个下边呢最常用的这个按钮呢就是左右声道的一个切换。比如现在你戴着耳机呢可以听出我们这个效果。在这边呢就是 left， 只有我们这个左边的这个音响呢会响，而我们右边的不会响。当我们拉到这个右边的时候呢，
只有我们右边的音响会响，而我们左边的音响呢不会响。放到中间呢，就是左右声道呢达到一个平衡点，两边呢都可以进行一个两边呢都可以听到。人和人总是有差距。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总音量，我们可以调一下总音量。我们现在呢总音量比较小一点，对不对？那么我再放大一点呢，那么这首歌曲的这个音乐这个音量就大了，对不对？那么调一个适中的就可以了，对不对？那么比如现在我给大家讲课呢，我把这个音乐呢给它降得小一点，方便我们呢进行一个授课。好，这最主要的几个按钮呢就给大家讲解了。然后呢，这里呢是关于一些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呢是随机播放。随机播放呢，就是说我们打开这个按钮之后呢，这首歌曲播放完之后呢，它不会去播放第三首，而是播放我们本地音乐列表里的这个音乐，随机的去给大家选择一个歌曲。那么比如说点击下一曲，我们可以看到呢，它不是说下一曲，而是选择了上一曲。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这个呢，再见北京，对不对？它选择的也不是。那么选择这个，把这个取消掉呢，它就按顺序呢进行播放。好，那么我们最常用的呢，如果你要是说不知道听这首歌曲的情况下呢，你可以开上随机播放。如果你要是有自己的音乐列表呢，建议大家还是不要选择这个的。那么后边呢，这个呢是单曲循环。比如说你喜欢这首歌曲，想一直听这首歌曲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单曲循环呢给它勾选上，然后呢播放完这首歌曲呢，它不会接着播放下一首，而是还是播放这一首歌曲。好，很好理解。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呢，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就是我们刚才这个菜单的一个显示，我们把这个点一下呢，这个菜单就不会显示这个音乐列表了。好，我们可以把音乐列表再打开。那么这个呢是一个显示按钮，是我们这个歌曲的这个专辑，然后它有这个专辑的这个音乐的这个封面呢，它会显示出来。比如说赵雷的这首歌曲呢，它是属于我们无法长大这样一个专辑，对不对？这个音乐呢，它都有自己的这个版权信息。再来后面呢，这个是一个我们可以看到是这样一个音乐列表，好，也没什么用，就不给大家进行一个讲解了。那么再来看一下，这边呢就是我们这个 in out， 对不对？这个就是用于控制我们下方的这个电压表，这个电流表的这个玩意儿。这是电压表，电压表这个指针显示的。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可以在这里呢进行一个音乐的选择。你比如说选择这个拥抱着你的离去，对吧？输入名字，好，然后直接就添加了个音乐，并生成了一个播放列表，对不对？好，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可以好就还是选择一首比较温柔的歌曲吧，还是无法长大这首歌曲吧，对不对？好，我们把这个音乐列表呢进行一个关闭，我们再来讲解一下这几个按钮。第一个呢是我们菜单按钮，可以打开我们软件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设置，包括我们软件呢可以就是各种的一个设置，包括关于帮助工具、皮肤。等会儿最后给大家展示一下这款软件的神奇之处，可以切换皮肤，像我们这样一个菜单呢是可以更换的。那么第二块呢，我们再看一下它这个 EQ 的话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对软件的这种音效呢进行设置，这个是它最强大的一个功能。我们可以打开 EQ 均衡器，我们可以把声音呢调大一点，我们来感受一下
这个呢是总体的音量。日子里总要遇难题，总是盼望太多，最后如对不对？那么这个均衡器是怎么使用的呢？它是把我们的人声啊、音乐呀、它所有的这个，如果人声的这个它是有一定的频率的，包括我们其他的这个音乐呢，都是有相对应的这个频率的。我们呢可以根据我们这个均衡器呢去调节不同的这个乐器的它这个频率呢，让它去推，比如说去增加一些，比如说增加人声啊，或者是让降低什么，我们呢可以去网上去参考，去调整我们这个音乐的不同频率的一个声音的一个响度。通过这样的控制呢，可以达到想让音乐声音高，或者是让我们增强我们人声呢，都是可以进行一个使用的。而且如果我们不会的话呢，我们可以去网上呢去加载一些这个他给好的这些预设，比如这是俱乐部的一种风格，对不对？那么我们可以听一听它这个略微的一个变化。OK。那么我给大家放大点听。我性格不是这样的，婚姻会不会让我们感到发威？这种就比较发闷，对不对？那么就这样，不去理睬这浮躁的社会。这种就是比较饱和。既然无法长大，那就不要学着别人去挣扎。Oh baby， 但愿我们能相随。大家应该能听出来这个均衡器的一个效果。我重低音效果比较强一点。对不对？这里面有很多种风格呢，我们选择我们，比如这个现在是人声的，对不对？那我不知道选择哪个呢，我们就选择还原，重置默认，那么就恢复到我们一个正常值了。那么好，这个是关于均衡器的一个使用。好，给大家进行小一点声音进行一个演示。那么除了均衡器之外呢，我们还可以对声音的效果进行一些处理。我们呢可以在这里呢自定义去调整我们的这个，比如说混响啊等等一些设置。那么我给大家进行演示。比如说现在是回声，就是我们歌曲的这个回声的大小。我们选择下一首歌。稍等一下，等他开始唱了，然后我们再继续。那也可以摁住让他去快进。回声，比如说混响。和声，比如说速度，
我们呢还可以对它进行重置，对不对？比如说低音呢，让低音增强一点，增强我们人声的低音的效果，对不对？我们可以再快进一下，比如说后退一点，还有可以调节这个声音的这个声音的这个节奏，比如说让节奏高一点。比如说高音部分让它这样一来呢，就可以实现一个变音的一个效果，对不对？我们可以快进一点。这个是下一曲，我们刚才点的这个。我一個人係冇任何理由。你同其他女仔唔一樣嘅就係，你看這個聲音比較粗，而這樣呢聲音比較細。反而我成日都問你，讓這天空將你我相連，懷念你。走了雲的天空還任性，是否他相信下一次的相遇？好，比如說還有可以增強。人聲增強，對不對？鑲邊呢，對我們這個音樂的進行一個鑲邊。好，我們可以重置效果。那麼在這裡呢，還可以對人聲進行移除。比如說現在我要這個伴奏，我自己去唱這首歌，對不對？那麼我們呢可以把這個人聲移除呢勾選上，然後我們這個播放器呢只會播放我們呢音樂呢只會播放我們這樣一個背景音樂，而不會有這個人聲的出現，因為它將人聲的這個頻率呢進行了一個移除。好，那麼這個音量呢等等一些調整呢就不給大家進行一個講解了，包括這個混音呢，這裡面呢大家可以去自己呢去探索一下，反正這些呢也不是說最重要的就是這兩個板塊，音量呢大家這裡可以詳細的自己去看一下就可以了。那麼接下來呢給大家講解一下關於這個這裡呢好這裡呢給大家講解一下關於這個皮膚的一個更換。那麼我們呢可以來到這個主菜單，然後呢可以選擇不同的這個音樂播放器的一個類型，那也是這款播放器的強大之處。我們呢可以對這個我們可以給大家先看一下。那麼好了，這款播放器是不是很神奇？那麼我們又換了一種風格，比如說現在這種風格。那麼我們這個設備呢就又換了，對不對？那我們這些按鈕的控制呢又不一樣了。那我們就可以選擇就很廣泛了，對不對？你見過這麼強大的播放器嗎？沒有吧？對不對？那麼我們這個設備呢又換掉了，對不對？那麼我剛才呢只是講解了其中的一個音樂播放器的使用，那麼這種呢還有很多的這個播放器的一個選擇。好好的這份情好好珍惜，我們不一樣，每個人都有不同的境遇。有收音機的這種模式，對不對？磁帶，然後我們老式的一些設備。我們不一樣，雖然會經歷不同的事情，我們都希望來生還能相遇。漂亮吧？相信大家看到這裡特別想得到這款軟件。
那么就一键三连，把下方 B 站点一点，然后呢给大飞哥一些关注。这些皮肤呢是大飞哥精心为大家进行一个挑选的。如果你在网上去下载这款软件的话呢，也没有这些皮肤，所以说这个呢是大飞哥特地为你提供的。多大的勇气，这片天你我一起撑起，更努力只为了我们想要的明天，好好的这份情好好珍惜。我们不一样，每个人都有。我们这个皮肤呢还是真的非常漂亮。看它这两个是不同的，我们可以看到呢，它中间是不一样的。刚才这是个三角，对不对？虽然会经历不同的事情，我们可以看看这种风格。来生还能相遇。我们一一的进行一个预览，可以看到呢不同的这种音乐播放器的风格。我特别喜欢这款播放器呢，就是因为它有这么强大的一个功能。我们不一样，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我们在这里等你。我们不一样，虽然会经历好看吧？不同的事情，再来切换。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我们不一样，虽然会经历不同的事情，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我们总能找到我们喜欢的风格。我们呢也可以将这个播放列表进行一个关闭，那么直接去看这样一个播放器。这么多年的兄弟，好，有谁比我更了解你？那么刚才呢，我给大家讲解的是这一款。磨平了岁月和脾气。好了，就不给大家进行一个过多的展示了。那么我们需要这款软件的同学们呢，大家扫一扫我们的微信二维码来获取我们的这款软件，非常漂亮。好，就选开手，需要多大的勇气？这片天，你我一起撑起。大飞哥软件自修室温馨提示您，别忘了联系老师手机号18603298215和加老师微信号 bestdesigners 获取软件哦。